三仙堂，山珍野味堂，环保的丝瓜炒环保的鸡蛋，带鱼，梅干菜扣肉，梅干菜肉，酱小白，小茭白，油焖茭白，油焖茭白，梅干菜，蛋，鸡蛋，炒丝瓜，山珍野味堂，掷钞票的在这里呢。天天这么吃哪能办，吃胖了。你没胖啊？喝酒。我是确实胖了一点。就梅干菜烧肉，黑毛猪肉，这是一碗硬菜。那个陈皮进去，这是八角，这是陈皮。哦，一个够了，这是一碗硬菜。